他被骂是狗血的伪科学，却能霸屏央视黄金档21年，播了1000多期。他是标题党的祖师爷，却能创下收视率神话。他就是走进科学。无论剧情多么狗血，还是会让人义无反顾地看下去，也是无数人童年的阴影。有人说他打开了科学禁忌的大门，也有人喷他是骗子栏目，挂羊头卖狗肉。从这档节目挂在央视开始就饱受争议，精妙的选题和奇妙的反转往往使人捶胸顿足。行走的尸体、僵尸男孩、半夜鬼拉灯、天降神兵、夺命水警等等，走进科学竟是围绕着怪力乱神、玄幻惊悚。无人楼道深夜为何频频作响？千年古刹半夜为何出现怪异的脚步声？狗子进入命案凶宅为何会莫名狂吠？每次选题都是对未知恐惧的精准打击，加上比少年包青天还要诡异的 BGM 和张腾岳深沉迷幻的解说，短短几分钟内就能把气氛渲染到极点，让无数观众沉迷其中无法自拔，不禁在心中发问，到底为什么？但往往真相揭开，观众们却又纷纷陷入迷茫。一对老两口家中灯泡总在半夜莫名的亮起，老人也离奇病倒，被人视为半夜鬼拉灯。结果调查后发现，开关螺丝松了，紧紧就好。天降神兵，老人家把他抱回家，奉为无根神水，每天舔上2口，包治百病。调查完发现，竟然是化学处理后的排泄物。令我印象最深刻且震惊了我爸20几年的，还是大爷的蓝色睾丸。话说一位大爷得了一种怪病，发现其中一个睾丸变成了蓝色，多方求医无果后，害怕病变，大爷忍痛割爱。结果割完后发现不久，其中另外一个也变成了蓝色。然而最终的调查结果却是大爷的蓝色内裤掉色了。想必节目组肯定是跟大爷有仇，等大爷舔完冰变成圣诞老人，节目组才出来揭秘，无疑是往大爷们心里深深补上一刀。你这不坑了我了吗？我这懒玩又没病。所有的故事都是让你们又无语又让你欲罢不能，但你们可能不知道，其实节目组是故意的。实际上走进科学刚开播那2年也是有理想的正经栏目，实实在在的在搞科普。1998年，当时的中国提倡科教兴国，对于为数不多将科学写入宪法的国家，我国格外重视科学，要用科学破除迷信，稳定社会发展。于是走进科学就这样诞生了，其宗旨是发扬科学精神、科学思想，并且在央视栏目上线，还专门邀请了科学界的一些重量级大咖，为大众普及晦涩难懂的科学知识。甚至有一期节目同时邀请了杨振宁、李政道在内的6位诺贝尔奖得主，在线输出硬核科学知识。当时的走进科学还是高大上的纯科学栏目，主持人张腾岳严肃正气，科学家们讲的知识点也是波澜不惊。然而观众们对如此良心的科普栏目反应却是平平，讲的是啥，写的是啥，完全听不懂啊，也看不懂啊。不仅仅是一头雾水这么简单，完全是在听天书。人民都看不懂的节目收视率可想而知。并且呢2003年央视还出台了栏目警示以及末位淘汰条例。走进科学因为收视率太差，收到了黄牌警告，面临停播的风险。终于在2004年，走进科学迎来了他生命中的贵人，此人叫张国飞，一位央视普通员工竞聘成为走进科学的制片人。曾参与创办今日说法的他，很清楚观众们爱看什么，更是能精准地捕捉节目主题的原意，是走进科学而非走进科学。于是刚刚上任就开始大规模的改革动工，甚至定下了自创的节目权重，选题吸引人为第一，故事曲折为第二，视觉冲击力强为第三，而最权威的科学解释被放在了最末。就是如此本末倒置的节目，却彻底拯救了走进科学的收视率。改版后的节目收视率一路飙升，自此走进科学就踏上了标题党的不归路。但是很快走进科学就因为太过偏离主题，受到了大型报刊的点名批评，啰嗦胡扯、搞笑、伪科学，无数网民也开始对走进科学口诛笔伐。终于不正经的走进科学走过了6个年头之后，终究没有扛住舆论的谩骂，在2019年尾停播，再次回归正经的科普。那么走进科学真的是哗众取宠吗？
他们并不知道的是，走进科学的受众根本不是高尖的精英人才，在当时的中国，有很多老人就没有读过书，年龄小一点的呢，很多也都是半文盲。从新闻网公开的一组数据就能知道，1982年中国成人文盲率 34%， 什么概念呢？5个成年人里就有可能有2个是文盲。当时可不像现在，整个村里未必有1个大学生。出身农村的我在这方面深有体会，因为没有文化，大家对未知的事物总能联想到怪力乱神上面去。甚至有些村民生病了，首先去的不是医院，而是请法师道长来做法，而走进科学往往针对的就是这一群人。当然，我并不是说如今我国文盲率减少完全是走进科学的功劳，但是当你看到爷爷奶奶都看得乐呵呵的，甚至觉得他雷人的时候，说明他已经完成了自己的使命，事了拂去衣，深藏功与名。最后就像主持人张腾岳说的一样，走这条路最起码的有人看，看的过程当中，你告诉他塑料是石油产品，你告诉他天为什么蓝，海为什么深，他能记住这点就足够了。科学不需要电视来教。